国民小学台语教材第3册第5课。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唱出阮的祝福，分享甜蜜愿望，祝你美满幸福。练习：欢喜、受气、伤心、烦恼、紧张。你是安怎哭甲遮伤心咧？我的钱无去啊！嗨啊！我袂记得诈币，莫紧张，我会借你。欢喜一天，烦恼也一天。劝人爱欢欢喜喜过日子，毋通伤烦恼。欢喜甲师尾举半天悬，咧讲人足欢喜的。